大家好，我是 Sophia。今天这支影片的标题叫《男人最该懂的性商课》。我想和所有认真对待感情的男性朋友，无论你是情侣阶段还是已经结婚，都好好聊聊如何在愉悦中让男女关系越来越好。我曾听过一位高知妻子的真心话，她的丈夫是985本硕大厂技术总监，年薪200多万，智商情商都很高，对家庭也很负责。但她在一次聊天中很困惑地说，他什么都好，就是上床的时候，我觉得自己像一个需要被他完成的任务。她描述丈夫碰她的时候，像在走一份严谨的标准作业程序，前戏几分钟，哪个步骤先做，什么时候换姿势，每一步都很正确，但她的身体完全没有反应。我躺在那里，知道她很努力，很认真，但我就是勾法。那一刻，我听得特别心疼。明明是这么优秀的男人，为什么在最亲密的时刻，却让妻子感觉不到愉悦和被渴望？这不是个案。很多男人在外面很优秀，回到两人世界却发现关系越来越平淡，越来越疏离。其实关键不在于你不够爱他，而是在于你还没学会性商，一项让男女关系在愉悦中越来越好的重要能力。今天这10几分钟，我会完整告诉你性商是什么，为什么男人一定要懂，以及8个立刻能用的实操方法。性商不是低俗的技巧或表演，而是一种能真正带来愉悦的感知与共情能力。它有3层，简单来说，就是让你在亲密时刻既能好好愉悦自己，也能让他的身心达到满足。第一层，了解自己的欲望和需求，不是压抑欲望，也不是只想快速结束，而是诚实地问自己，我真正想要的是什么？是想感受被需要，还是想在这一刻彻底放松？很多男人其实连自己真正的感受都说不清楚，就直接把努力表现当成全部。第二层，听懂对方的身体语言，这是最重要也最迷人的一层。他呼吸突然变得又急又轻，身体微微颤抖，腰部不自觉往上迎，或者手指轻轻抓着你的背，这些都不是随机的动作，而是他在用身体告诉你，这样好舒服，继续。当你学会读懂这些细微信号，就不再是自己在做事，而是和他一起在愉悦中共舞。第三层，在亲密时刻敢于诚实，不用一直表演完美丈夫或持久机器，敢于在他耳边轻声说，我今天好想要你，也敢于说，我现在有点紧张，你要多轻轻抱抱我。当你放下表演，允许自己真实，他也会跟着放松，那种被完全接纳的亲密感，才是最让人上瘾的愉悦。性商的本质就是让两人不再只是完成一件事，而是在愉悦中真正被看见、被渴望、被珍惜。这样关系自然会越走越近，越来越好。在继续往下讲之前，我想先说一件很重要的事，表达自己正常的性需求一点都不羞耻。性是人类最自然、最美好的需求之一，它和吃饭、睡觉、被爱一样，是我们与生俱来的本能。有一句话说得好，爱是性的灵魂，而性是爱的升华。在亲密关系中，你想亲近另一半，你渴望被他需要，你希望两人能在愉悦中更靠近，这些都是非常正常、健康，甚至是值得被鼓励的事情。可惜很多人，包括很多女性，从小被教育不能谈性，太主动就是不正经，对方如果不主动，你就该忍着。于是明明很爱对方，却把自己的需求藏起来，结果两个人越来越疏离。其实真正成熟且有爱的关系，是鼓励双方诚实表达需求的。当你敢于温柔地说出我想要你，并且也愿意听他说出他的需求，这不是好色，而是你对这段关系负责任的表现。它代表你珍惜他，信任他，也希望和你最亲密的人一起享受生命中这份美好的礼物。性商的提升正是从解除内心的羞耻感开始的。在情侣或夫妻关系中，亲密很容易因为工作、压力、生活琐事而变得平淡。当双方无法在愉悦中获得满足，情感连结也会慢慢变弱。提升性商能让另一半从配合变成主动想亲近，让整个关系充满温度与活力。这就是男人最该懂得性商课的价值。虽然很多男人都很努力，但以下这5个性商错误却是最常让另一半感觉愉悦感消失的原因。第一个，把亲密当作按流程完成任务，像执行标准流程一样。前戏换姿势像一成不变的流程，每一步都准确，却完全忽略了他当下的感觉。他会觉得自己不是被爱，而是被完成一项任务。第二个，只专注于自己任务的完成度，忽略对方的节奏。很多男人以为让他高潮就是成功，于是自己越来越快，结果他还没进入状态，你已经结束了。他可能表面不说，但心里会渐渐觉得好像每次都是我在配合。第三个，
亲密时羞于沟通，只靠猜不好意思问他这样喜欢吗？要轻一点还是重一点？就默默猜测，猜对了还好，猜错了就两个人都不舒服。长期下来，他会越来越不想开口，你也越来越不知道他真正想要什么。第四个，日常完全没有前戏，以为只有上床那一刻才需要前戏，下班回家直接直奔主题。殊不知，平时对另一方的关心、亲密的拥抱，有时哪怕只是一个亲吻或宠溺的眼神，都是有效的前戏。缺少这些，亲密就只剩下机械运动。第五个，带着压力或焦虑上床，脑子里一直想着我今天一定要表现好，不能太快，一定要让他满足，结果越想越紧张，两个人反而都放松不下来。他能明显感觉到你的努力背后是压力，而不是纯粹的渴望。这些错误其实都很常见，也不代表你不爱他，只是缺少了正确的方式。意识到这些错误，就是提升性商的第一步。好消息是，性商是可以透过练习快速提升的。下面这8个方法，很多男性朋友实践后都反馈妻子明显主动多了。我们从今天开始，一步一步来。1、前戏慢下来，至少15-20分钟。很多男人都容易犯的错误是太快进入正题，其实女性需要较长的时间才能从心理和身体都进入愉悦状态。前戏越慢越细腻，它后面的愉悦感通常越强烈。具体做法，前10分钟只做非敏感区，从亲吻额头、眼睛、脸颊、脖子、耳后开始，用指腹或嘴唇轻轻探索他的手臂、肩膀、背部、腰窝。中间5-8分钟逐步前进，慢慢移到胸部、大腿内侧、臀部，用不同力道和速度时轻时重，时快时慢，持续观察他的反应。最后几分钟再进入核心区域，当他呼吸明显变深，身体发热，开始越来越抱紧你时，再慢慢进入更亲密的触碰。很多妻子反馈，当他愿意花这么长时间慢慢碰我，我才真正感觉自己被珍惜，而不是被赶着完成一件事。2、练习听懂对方的身体语言，这是性商里最重要、最迷人的一层能力。很多男人只用眼睛看或自己感觉，其实他最真实的回馈都藏在身体反应的细微信号里。具体要观察的信号与对应做法：呼吸变快变轻或发出轻哼，肌肉微微颤抖，腰部不自觉往上迎，代表他很舒服，请继续相同动作或再加一点力道。身体突然僵硬、变安静或轻轻推开，可能太重、不舒服或太敏感，要立刻放轻，换位置或问他。手指抓紧床单，背部拱起，他正处于强烈愉悦中，可以保持节奏或稍微加速。练习方法，下次试着闭上眼睛30秒，只用手和身体去听他的反应，而不是一直看或想下一步该做什么。当你越来越会读懂他的身体，他会感觉他真的懂我，亲密就会从一个人努力变成2人共舞，双方的愉悦感大幅提升。3、和他一起探索适合你们的姿势。亲密不是固定一种方式，两个人可以把姿势探索当成有趣的共同游戏。建议做法，在平时亲密时可以玩探索姿势的游戏，并分享自己的感受，一起找出2-3个双方都舒服、都喜欢的姿势，不用太多、太复杂，反而容易分心。为每个姿势起一个浪漫的名字，比如云朵慢舞骑士，让亲密时的沟通简单温馨。前戏到了烈火焚烧时，可以轻声问他：宝贝，想先试试云朵还是想做骑士？或者用身体慢慢引导过去，他只要点头或同样用身体配合就可以了。这样既能增加新鲜感，又能让他感觉自己是被尊重的参与者，而不是被动的一方。很多夫妻反馈，有了浪漫的名字之后，我们尝试新姿势时自然多了，也更有默契。4、亲密进行中用温柔的话术实时沟通。很多男性以为亲密时应该安静专注，其实适时温柔的沟通能大幅提升双方的愉悦感和同步感，让他感觉他真的在意我的感受，也更敢主动表达。具体做法与推荐话术：当你不确定他的感受，想要确认或调整时，你可以轻轻问：这样舒服吗？要浅一点还是再深一点？这个力道可以吗？还是要再重一些？多分享你的感受，增加情感连结。我现在好喜欢这样抱着你，你呢？你刚才那个声音好可爱，我好喜欢。慢一点好吗？我想多感受你一会，多鼓励他表达，让他更敢开口。你现在最想要什么？哪里被碰的时候感觉最好？沟通小技巧：说话时看着他的眼睛，语气轻柔低沉，带一点喘息感会更好。不要一次问太多问题，选1-2句自然插入。如果他比较害羞，可以先用肯定句引导：我好喜欢你现在的样子，你也喜欢我这样吗？
当你愿意在亲密中实时沟通，他会从被动接受变成主动参与，整个过程会更同步，更有高潮感，也更容易达到共同愉悦。很多妻子私下都说，他会问我舒服吗？喜欢什么的时候，我才真正感觉自己是被爱的，而不是只是一个工具。5. 事后温柔复盘，一起成长。很多夫妻亲密后就直接睡觉，错过了让关系快速进步的最好时机。事后温柔复盘不仅能让下一次更愉悦，更能让他强烈感受到被尊重、被在乎，愿意和你一起探索更深层的亲密。具体做法：结束后不要马上起身，先抱着他，让彼此心跳慢慢平复，这时是最温柔、最安全的时刻。语气轻柔，带着微笑地问他，今天你最喜欢我刚才的哪个动作？你觉得哪里被碰的时候最舒服？下次你希望我多一点什么？轻一点还是再久一点？今天有什么感觉不太舒服的吗？告诉我，我以后注意。如果他今天比较害羞，可以先分享自己的感受。我今天最喜欢你抱着我腰的时候，那种被需要的感觉好强。也可以问开放式问题，今天整体感觉如何？有什么想试试看的新方式吗？复盘时绝对不要批评或检讨，例如你今天怎么没什么声音，而是要用感谢加好奇的心态。当他感受到安全和被接纳，就会越来越敢跟你说真心话。很多妻子都说她愿意这样问我，我觉得自己被真正重视，亲密不再只是他的事，而是我们两个共同的美好。6. 日常体贴就是最强前戏。很多男人以为前戏只发生在床上，其实真正强大的前戏从起床那一刻就开始了。女性大脑的性欲往往需要累积，一天当中的被珍惜感、被看见感会直接决定她晚上是否愿意敞开自己。具体可以这样做：回家仪式，进门先放下东西，给她一个超过30秒的深拥抱，亲亲她的额头或脸颊，轻声说今天想你了，或回家看到你真好。主动分担，不用他开口就帮他洗碗、哄孩子睡觉、整理家务。当他不用一直操心琐事时，心情才会放松，才有余力感受到愉悦。真心且具体的赞美，不要只说你很好，而是要说你今天这件衣服穿起来特别有气质，你刚才哄孩子那么有耐心，我好喜欢，让他感觉被真正看见。小惊喜与关注，记得他随口说过想喝某个品牌的饮料或想吃的小吃，就顺路买回来。晚上帮他按摩肩颈10分钟，睡前抱着他聊聊今天的事。不带目的的温柔，最重要的是这些体贴不要明显带有我想上床的目的。当他感觉你是真心爱他、珍惜他，而不是只为了亲密，他反而会更主动想要靠近你。很多妻子都说，当他白天对我好，我晚上自然就想跟他亲密。感觉自己是被爱的女人，而不是只被需要的工具。7. 放下完美表演的压力。很多男人最常卡住的地方，就是脑子里一直有我一定要表现好，不能太快，一定要让他高潮的声音，结果越想越紧张，反而让两人都无法真正放松和享受。具体做法：事先设定心态提醒，亲密前在心里默念3次，这一次我们只是好好享受彼此，不用追求完美，把目标从表现改成连接。允许自己先结束，当你感觉快到极限时，不要硬撑或突然停止，可以轻声告诉他，我现在好喜欢你，我快忍不住了，然后自然结束。结束后立刻用拥抱、亲吻或用其他方式继续陪伴他，让他继续获得愉悦。练习专注感受而非表演，试着把注意力放在我现在感觉好舒服，他的皮肤好温暖，这些真实感受上，而不是我现在应该换什么姿势。可以用深呼吸帮助自己回到当下。事后正面自我对话，不要在心里责备自己今天又太快了，改成今天我们享受了美好，下次继续探索。小练习，下一次亲密时，试着只允许自己享受过程，不评价结果。大多数男性练习2脏次后就会发现，压力降低后实际表现反而更好，他也更放松。8. 管理好自己的身体与能量。性商需要好的载体，当你身体状态好时，持久力、敏感度、自信心都会明显提升，他也能感受到你充满活力的渴望。睡眠与恢复，尽量在晚上11点前入睡，确保每天7-8小时优质睡眠。睡眠不足会大幅降低菜骨酮和性欲。日常小习惯，多喝水，每天至少2.5升。减少久坐，每50分钟起身活动5分钟，控制酒精和过度咖啡因，尤其晚上。当你开始认真管理好身体后，通常2-4周就能感觉到明显变化，精力更充沛，自信心更强，他也会更容易被你的活力所折服。9. 建立属于你们的专属小仪式。长期关系中最容易消失的就是期待感。
如果亲密总是随机发生，很容易变成例行公事，建立专属小仪式，能让他提前就开始期待，也能大幅提升愉悦感和仪式感。具体建议：固定2人夜晚，每周至少选一个固定日子，例如每周5或周6晚上，提前告诉他今晚是我们的时间。营造氛围的5个小元素，不用全部做到，挑2-3个即可。关掉所有手机和电视，点一支香氛蜡烛或放一首你们都喜欢的轻音乐，可以一起做播放列表，一起泡澡或互相按摩肩颈脚，准备你们都喜欢的小点心或红酒。仪式流程范例：先一起聊聊天，不谈孩子，不谈工作，只聊感受或回忆。慢慢开始身体接触，拥抱、亲吻、按摩，然后自然进入亲密。你可以每个月换一个主题，例如复古约会夜、按摩主题夜、只用亲吻夜，增加新鲜感。最重要的是让他知道这是给我们2个的时间，而不是为了亲密而做的安排。当他感受到被珍惜和被期待，亲密就会从义务变成我很想要的美好体验。很多夫妻实践后都说，有了固定仪式之后，我太太会提前问我今晚还是我们的夜晚吗？那种被期待的感觉真的很棒。男人最该懂的性商课，不是为了单方面的满足或索取，而是你给另一半最深层的爱与尊重。当你们都能在亲密中感受到愉悦，关系自然会越来越好，越来越紧密。谢谢你耐心看到这里。如果你觉得有用，请点赞收藏并分享给身边的朋友。接下来我会用短影片继续拆解每个方法，记得开启小铃铛。我们下支影片见。